等了好久终于等到今天。完犊子了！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！你有什么可豪横？哦哟！来，准备接吻了。嗯，喂，怎么还怼上了？我叫你们拿那个篮子接吻。嗯，干嘛呢？我叫你们拿那个篮子把椰子接吻呢。你别笑。再见，我的爱。完犊子了！有人？嗯？我大！堂客就是堂了，堂客走，三步一窜，他妈两个眼回头。嗯，我操！他真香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他真香。嗯。你别笑。